雍本意为和谐综合之意，所以雍正就是中正，所以他就是。雍和宫位于今天北京市二环内东北角，西侧与孔庙国子监相邻，是北京市最大保存最完整的藏传佛教寺院。雍和宫原本是明代内务府太监的官房，康熙33年被赐给皇世子胤禛修建府邸，一开始叫胤禛贝勒府或者四王爷府。康熙48年，胤禛晋升为和硕雍亲王，王府改为雍亲王府。康熙61年，胤禛继大位，也就是雍正皇帝，但他依旧把这里当作自己的行宫，赐名雍和宫。原本雍和宫以东还有一座清幽雅致、颇得雍正喜欢的园林建筑，叫东书院。只可惜庚子国难的时候，清廷高层带头鼠窜，雍和宫里法力无边的漫天神佛也没有降世临凡，结果东书院被八国联军焚毁殆尽，雍和宫也惨遭洗劫。新中国建立后，人民政府在50年、52年两次拨款进行修缮。61年，雍和宫被列为第一批国家重点文物保护单位。79年的时候，中央又拨了一笔巨款进行修缮。81年以后，雍和宫开始正式对外开放。这里需要说明一下，北京除了雍和宫，还有一个处在西边五环开外香山公园附近的雍王府，是明英宗第八子雍靖王的墓。明代的王爷坟一般都称作府，所以叫雍王府。来北京玩的时候别搞错了。据记载，雍正当皇子的时候，老八胤祀就住在他家附近，但是我在地图上一直找不到具体位置。雍和宫以东是东书院，再往东是建于元至正7年的百灵寺，往西是国子监和孔庙。中间虽然有一块空地，但是那里原先是北京的关帝庙建筑群。81年为了拓宽雍和宫大街，将这里的建筑全部拆毁，有点可惜啊。所以我暂时无法确定当初八贤王府具体在哪。我去的时候是今年的新年1月1号，人非常的多。雍和宫的香火在北京所有的寺庙里不算第一也算第二了，每年新年春节都会有很多人来求神拜佛。只是今年由于北京疫情的原因，1月17号开始雍和宫就闭馆了，到目前我写文案的时候还是依然闭馆。游客来的时候通常会在雍和宫西侧的地铁站下车，往南走一段路就会看到一座精美的牌楼。这里一共有3座牌楼，分别位于东西北三面，3座都是4柱3间7楼的建筑，2根柱子中间的区域叫做间，上面的有一个屋檐就算1楼。之前雍和宫可以在牌楼院里线下买票，但是从今年1月12号开始已经全部改成了线上预约。隔壁的国子监和孔庙也一样，来完的时候记得预约。过了牌楼院，前面就是一条长长的辇道，在古代辇道特指皇帝车驾经过的路。雍和宫原本是皇帝的行宫，雍正去世的时候子宫也暂时放在这，乾隆9年开始把这里改成喇嘛庙，用来团结蒙古和西藏各部。辇道的尽头就是昭泰门，主体是砖石结构建筑，上面的彩画和斗拱都是用琉璃烧制的仿木构件。3座门都是歇山顶，小兽数量上中间的大门是3个，而两侧的小门是2个。古代建筑屋脊上的小兽通常为奇数，但寺庙也会使用偶数。过了昭泰门就来到了狮子院，顾名思义啊，就是院子里有2尊石狮子。狮子院东西两侧是钟鼓楼和八角碑亭。佛教庙里的钟楼和鼓楼通常喜欢修成2层建筑，钟和鼓都放在楼上。雍和宫也一样，钟鼓楼是规制相同的2层重檐歇山顶建筑，彩画是龙草和玺，也有以藏文咒语为主体的玄子彩画，具体啥意思我也不知道，有懂藏文的朋友可以解释一下。东侧的钟楼边就放着一口钟，我怀疑就是钟楼里的钟。至于上面的文字嘛，你看信佛跟拍马屁并不冲突。至于两座八角碑亭，亭内各有一座石碑，用满蒙汉藏4种文字记载了雍和宫改宫殿为庙宇的原因。两座碑亭都是八角重檐团尖顶建筑，彩画和钟鼓楼一样。院子最北边的建筑就是雍和门，也就是原本雍亲王府的正门。换句话说，之前的所有建筑包括牌楼、辇道、昭泰门、钟鼓楼、碑亭都是改成喇嘛庙之后建的，包括石狮子也是乾隆年间制成的。清代为了防止皇族内部的叛乱，所以采用了分爵不分土的分藩制度，因而王府一般都在北京的老城区，也就是现在的二环以内。而对于王府的建造规制，清代内务府有一套严格的标准。根据大清会典事例记载，清王府规制正门广5间，启门3，正殿7间，左右1楼各广9间，启门3，后殿广5间，寝室2重各广5间。雍和门就是正门，所以按规制是正门广5间，启门3。屋顶样式是单檐歇山顶，彩画属于玄子彩画，雍和门的样式属于欢门，一种非常少见的建筑样式，特点是以木质钢件绑缚而成，结构大量使用了在中国传统木作构件体系中不多见的斜撑、X 撑、三角支撑以及绳索拉结等方式。目前的雍和门是作为天王殿使用的，进门后中间是笑口迎客的大肚弥勒佛，两侧是四大天王，而弥勒背后是手持金刚杵的韦陀菩萨。
弥勒的作用是为了迎客，而韦陀的作用是为了震慑游客。没错，就是为了震慑你，告诉你不要小偷小摸。由于天王殿通常都在寺庙的前方进门处，所以这里也暗藏着一个佛教内部的暗语，俗称道上的黑话。暗语就藏在韦陀菩萨的手里，如果韦陀把金刚杵扛在肩头，就是告诉游方的和尚庙里可以招待他免费食宿三天。如果韦陀把金刚杵平端在手中，就表示只能免费食宿一天。如果韦陀把金刚杵杵在地上，那就表示庙小不招待游方僧人。雍和宫财大气粗，韦陀当然是把金刚杵扛在肩头了。过了雍和门就是一座四体碑亭，碑体四面用满蒙汉藏四种文字篆刻喇嘛记忆文，而且是乾隆78岁时的御笔。文中乾隆还考证了喇嘛二字的由来，认为盖西番语为上曰喇，为吴曰妈，喇嘛者盖无上，即汉语称僧为曰上人之意耳。碑亭北面的院中还有一座精美的须弥山坛城，坛城也叫曼陀罗，是佛教宇宙观中极乐世界的缩影。坛城以倒锥体形状的须弥山为中心，第四天居于山顶，山体四面有象征四大部洲的建筑，山脚下有7层台，代表7级浮屠。院子最北边是雍和宫，两侧是石轮殿、药师殿、讲经殿、密宗殿。这里的雍和宫、讲经殿、密宗殿，加上前面的昭泰门、钟楼、鼓楼、雍和门，就构成了中国佛教寺院里标准的7堂奇栏布局。雍和宫为目前寺院的大雄宝殿，面阔七间，是一座单檐歇山顶建筑，彩画用的是龙草和玺，殿内供奉的是3世佛。我没有继续拍啊。雍和宫供奉的3世佛属于纵三世，即中为现在佛释迦牟尼佛，左为过去佛燃灯佛，右为未来佛弥勒佛，指代时间上的现在、过去和未来，表示无时不有佛。通常庙宇也会供奉横三世佛，即中间为婆娑世界释迦牟尼佛，左为东方世界药师佛，右为西方世界阿弥陀佛，这是空间上的3世佛，表示到处皆有佛。再往北是永佑殿，面阔五间，单檐歇山顶，彩画是玄子彩画，最早是雍亲王胤禛的寝殿，也就是睡觉的地方。从彩画就看得出来这座殿并不重要，我们就直接跳过吧。永佑殿后面就是雍和宫著名的法轮殿了。法轮殿是整个雍和宫里汉藏混合风格最浓郁的一座庙宇，它的屋顶上1大4小5座藏式天窗，寓意佛教须弥山被四座部洲簇拥环绕。天窗顶上还设有铜鎏金舍利宝塔，即小喇嘛塔。五座天窗也使得殿内光影变化，充满灵动感。法轮殿内供奉的是藏传佛教格鲁派的创始人宗喀巴，此人出生在青海西宁，5岁出家，17岁入藏学经。当时喇嘛教教义废弛不堪，所以创立了黄教，即格鲁派，阐明教育，告诉僧人要严守戒律。他的弟子中有2人特别出名，一个叫达赖喇嘛，一个叫班禅厄尔德尼。再往后就是万福阁了。雍和宫后半段的建筑从永佑殿开始，建筑物高度一路上升，到万福阁达到最高潮。万福阁是雍和宫最后一组院落的主体建筑，面阔5间，通高23米。因内部供奉有万尊小佛像，所以叫做万福阁。彩画用龙草和玺，是一座3重檐歇山顶建筑。万福阁里供奉的是弥勒佛，通体用白檀香木雕成，地上18米，地下埋入8米，目前不对外开放。但内部的建筑样式应该是分心斗底槽结构，为什么呢？我们看万福阁的两侧是2座小楼，万福阁与它们之间用飞廊连接。这种建筑造型古籍上称之为覆道行空，最早出现在汉代的陶楼上，唐代的敦煌壁画中也有表现。这种建筑外观空灵，但结构脆弱，留存下来的不多。但是我们地大物博的河北省就有一座形制跟它类似，但比它更加恢宏庞大的建筑，就是位于河北省石家庄市正定县的龙兴寺大悲阁呀。我还做过相关的2期视频了。大悲阁的形式跟它一样，也是中间的主殿有一尊大佛，两侧建筑用飞廊连接。大悲阁内部的建筑采用的是内外槽结构，即分心斗底槽。比起万福阁，龙兴寺的大悲阁更加巍峨高大，而且内部佛像的底座也是如假包换的宋代金刚座，可以当做教科书研究的那种。万福阁后面的随城殿建筑没什么特点，所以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。大家给个3连再走吧，也祝大家虎年吉祥如意。